师爷，对不起，只有一切回到最初的样子，才是最好的安排。最初的样子是什么样子？是6年前，我在古树救下你之前，还是几百年前，你在河边救下我之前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你为什么出现在这里？我出现在哪里，好像不需要向你禀报吧，大柱先生。那你为什么要哭？风沙眯了眼。小琪，我知道你不是一个口是心非的人，从来都是有什么说什么。你经过暗示了什么？你是不是全都想起来了？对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我记得那场大婚，也记得组长跟我说过的灵异组秘术。我清楚我们两个活到现在的原因。可你为什么？有谁会想和一个杀了自己的人在一起呢？是，我是杀了你，但是你心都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改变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理由足够让我放手，那么几百年之前，我早就已经自我了断。如果你真的觉得我亏欠了你，那你为什么要跟我说对不起？小琪，你告诉我为什么？师爷，这么多年，现在这段感情中的至始至终就只有你一个，你不能要求我也同样回馈给你吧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不喜欢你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之前想的那些理由都只是为了让我们的分手看上去更合理而已，可你偏不信。让我说真话，难道现在这个理由就更合理了？你的爱太复杂、太沉重了，我承受不了。好，你把手给我。如果我这里不疼了，我就相信你不爱我。我可以无数次去求证你心底的爱有多真实。我不想跟你有任何的身体接触，希望你做一个合格的前男友。分手了就是分手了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穿越喧嚣的人海，只为等你如约而至。就像夕阳与月一照面，能相拥哪怕只有一次。爱真是生生世世相爱不迟。爱真是生生世世相